大家好，我是老刘，今天给大家分享一款插线板的拆解。那这是一款施耐德的插线板，型号是 P1080-CN。那我个人比较喜欢这款插线板的设计啊，很简洁。前面板是白色的，然后底板是绿色的这种搭配。另外，它的前面板也足够宽，一共有8个2+3的这种孔位。我们常用的这个电源插头啊，还有这种充电器啊，一起插在上面，基本上不会打架。那我一开始并没想拆它，然后有一次瞄到它这个螺丝了，我之前没见过，是这种凸起的梅花形的这种防拆螺丝。然后就勾起了我拆解它的欲望。这种螺丝不常见，螺丝刀也不太好找。我在网上找来找去，最后在论坛里面看到有人说这个是任天堂 N64 主机用的螺丝，然后就买到了这个螺丝刀头。型号是 4.5 的。那其实它有直接带那个手柄的，但是我自己有一套螺丝刀，我以为它是通用的，结果买回来发现这个头要比这个手柄要粗，就悲剧了，只能用钳子来做这个手柄了。好，这期的分享就到这儿，拜拜。